为我们打开序幕的第一首歌曲，就是耳熟能详的打金枝素雍赞曲。汾阳王国子儿八旬寿辰，百子七世就来去跟他拜寿，唯独是国外的妻子升平公主，她恃住我是公主，她迟迟都不去。国外藉着三分酒意就回去跟公主大兴问罪之事，你这么不给面子我的，是不是？她呢就因而两人呢就一言不合了，国外竟然怒打公主，一打呢就惹出个祸出来了。咁咧，我哋好高兴请到咧伍超儿小姐咧为我哋演绎国外，柯婉薇小姐为我演绎升平公主，有请两位。
老爷。老杀了他，不到我国家，家法大礼，他当作假话，受严厉，受不了戏弄话，竟嘲笑我如妻无计，把我妻怕，带着了怒气，责问他，也不计尊贵何家。我闯进风扑龙楼怒喝声骂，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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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红灯我呸，一见红灯光耀眼，英雄怒火更添加，打碎红灯又如何，罪名谁举他？哎呀，你将我的红灯打碎么？这边如何？你做船斗胆了，深严鼓励帝王家，公金从难磨，有红灯光，只赖是狮王发怒，何罪如茶，闯宫未用来。
汾阳王府寿宴开，文武百官皆到贺，南山齐天寿，七十好年华，七子八世大团圆，兄弟姊妹尽成双，对对拜堂前，天我成孤寡，冷嘲热讽已还来，我面红耳赤难分辨，枉我几番翘首望，为师未见朕功法，你不去拜寿为何情？礼法伦上你应跪下，哦，我家以为你怒气冲冲，所因何事？啊，原来为此区区小事。哎呀，这等失礼你还说小事？哼，如果你怪我失礼呀，咁就系你不知大礼呀。点解呀？第二女尊贵十阿母家，今夜何堪粗茶吗？不该迟刁迟敖弟女花，你不守家规，礼貌有错差，屈膝尊礼要华堂奉命茶，要今次求到实在笑话啦。哦，你尊古敬用都未为是笑话，凤凰玉女那堪拜到在你家，堂上礼未许作罢，你分明嚣张有心，应该责骂。傻驸马乱讲娇乱骂，我难作罢，要我跪拜听你话。为臣问家，玉女来仪封家，你自立封为驸马咋？你纵胡言乱吐，令我貌碎银牙。既是连并低，共定佳话，媳妇下跪求用阿姑，何算是得笑话？这名分是你在下，你是我枕边人，焉能为君臣名义把上礼吧？贵贱要分明，岂有玉叶拜神下？今知玉叶拜神下，你是无礼规惹人骂，贱婢不配堂前奉。
你既是弟女尊荣又身价，又为什么要分嫁？家与乞的夫似何看呀？入得我门便成我家，起到你乱说紧牙，说甚君臣？君臣名分难阁下，你是我国忠臣，不可得越女天仙家。贵贱悬殊，欲没了性价，怎样混染月神分贵贱？你出与太子宫，你父王感受江山，试问是谁闯下？是我霍家父子打生打死打回来的，是洪福德来的，打回来的，洪福德来的，都说打回来的。你好打吗？你反京师啊，有哈笑话，总有功劳，众多红马难欺压，呢个金枝玉叶女，银宫富贵花。
若不是我一门忠勇，保山河拜寇成王，都已是别人天下。南宫化都变作野山茶，怕是魂归古道都夜归回家。任太狂言多欺诈，比武帝王家居高自大有反意。救命圣上马最多捉拿，你直气壮何须怕，你莫将权势都欺压夫家。萧萧皇后未传眼瞎，你又在骂我偏要骂，偏要话话话话骂骂骂。你敢骂时就我敢打，你纵有欲才华。
有刀锋横颈架，一样醉打金枝断玉牙。若然再敢犯家规，我打打打打！打打你入得我门，便是我家之媳妇。以后若自此公主身份，藐视庸姑啊！本宫嘛，当不止此啊！我呸！走动争争我把你驱拿，我谁处管把云问话？是今受断丝麻。天和一盆井血。